思维活跃啊，语速飞快。著名段子手大张伟呢，如今已经是谐星界响当当的扛把子。反正只要他一开口，就能够带给大家很多欢乐。那至于我们大老师，这么如此有特色的话语之道啊，到底是如何培养的？来听听看。要说大张伟的说话之道，潇洒随性是首要条件。然后我都是上姐胡说八道的，然后那个也没说过什么正经话。其次还得有京味儿。这不，大老师就来盘点总结了一番北京人说话的习惯。反正就是北京人吧，有几种，就是有那种说话结巴的姜文那范儿的哈。我以为我跟你说清楚了。还有那个葛优那样说话特别慢的。你点得我全身瘫痪。连小手指头都动不了了。然后我这种算说话快的，然后就反正有三四种吧，就这样。不过这张斗遍天下的无敌快嘴也有终极克星，不是别人，正是大张伟的老妈。就是那个生了气的中年妇女，我都拼不过。要不我说我很少跟我妈交流呢，我都插不上嘴，你知道吧？最近一段大张伟带着父母上节目的视频走红网络。节目当中一向能说会道、说话不留缝隙的大张伟，居然在自己老妈面前败下阵来。我是觉得这都是随缘吧，他自己如果说想找着合适的，什么样的，我主要是我们家里的家长啊，不干涉他这些事儿，不干涉，我们也没有，他看着好就好。好嘞啊，看了一个特讨厌的，万一那个，只要好，他觉得好。而且呢，我就觉得他自己都喜欢，我为什么做家长呢？我中间给，啊对，搅和。而且就主要是我妈也比较，首先我也不是那种人。老妈这连珠炮般的真情倾诉，让大张伟插话无门啊。当儿子的也自嘲道，自个儿这说话不加逗号的习惯，和见着大场面就人来疯的个性，都是遗传的老妈呢。因为吧，您知道，就说好多在座那个在蹲的朋友们啊，然后那个就是咱们父母啊，都是那种就是一上电视台啊，尤其他见着李静啊，或者是一些特别棒的这些主持人，他老看，他就高兴，他就一脑门的话就要跟人说，我就能说不能说全跟人说，你知道吧？然后跟我一模一样，所以说真是亲生的。父母的开朗和直率造就了大张伟今天的性格。虽然从小家境并不富裕，但为了支持儿子的音乐梦想，父母也是倾尽所有。老两口曾经连续好多年身兼数职，白天去工厂上班，晚上摆摊卖馄饨赚钱。日子虽然过得紧巴巴，但父母乐观的生活态度却对大张伟起到了深刻的影响。如今的大张伟也很是自在豁达，心怀感恩。然后人生的长河呀，是那个你也说不准，然后你就顺着游，然后呢反正游到哪儿算哪儿。我呢就是基本上就是算努力，然后每到一个时期呢都能够运气挺好的，能出点好玩的东西。娱乐新天地北京采访的。